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脑补君。因为各种都市传说，一直以来，罗马尼亚都是一个神秘而恐怖的国度，尤其是在特兰西瓦尼亚地区，这里不仅是臭名昭著的吸血鬼故乡，更是流传着狼人、食尸鬼、女巫的恐怖传说。但无论怎样，其中最让人感到毛骨悚然的，还是位于克鲁日纳波卡地区以西的霍亚巴丘森林。这里被称为罗马尼亚的百慕大三角，更是全世界超自然调查者公认的最闹鬼的森林。在罗马尼亚中西部地区有一个神秘地带叫特兰西瓦尼亚，经常看我频道的朋友应该知道，在前段时间我们讲了历史上最真实的吸血鬼德古拉，而在那期视频中我们就简单聊了关于罗马尼亚的传奇历史。可以说罗马尼亚这个地方真的很神秘。而这个特兰西瓦尼亚原本是属于匈牙利王国统治的一个公国，但在1920年因为签订了特里亚农条约，所以从那以后它也就成为了罗马尼亚的一部分。而在欧洲人的印象中，特兰西瓦尼亚有一个被称为世界上最令人毛骨悚然的森林，没有之一。多年以来一直无人敢进，据当地人称，凡是进去的人都会神秘失踪，连动物都会绕道而行。它的存在就像百慕大三角的传说一样，进入森林深处的人和动物都会看到一个时空之门，一旦踏进这扇门就会进入另一个世界，然后就再也出不来了。这个神秘的森林就是霍亚巴丘森林，人们常叫它霍亚森林。可这个世界上的森林这么多，为什么偏偏霍亚森林就如此神秘？难道它真如当地人所说，里面有时空之门吗？一切还得从这个森林的名字说起。在很久前，特兰西瓦尼亚有一个叫霍亚巴丘的牧羊人。有一天，他赶着200只羊在森林附近放牧，突然不知什么原因，所有的羊群像发疯似的往森林里面跑。霍亚巴丘怎么拦都拦不住羊群，无奈之下，他只好也跟着进入了森林。可是这一进，他就再也没有出来了。消失多日的霍亚巴丘引起了村里人的注意，而当时霍亚巴丘与他的羊群进入森林的那一刻，正好被不远处的一个村民看到了。于是村里组织了几个人进入森林里，可是2天后进去的村民只有一个能活着出来。出来时他变得神志不清，似乎受过很大的惊吓一样，嘴里不停地喊着有怪物，有怪物，别进那个门。而神秘消失的几个村民再也没有回来，但即使这样，他们的亲人无论如何也无法接受这个事实，于是又组织了几个人再次进入霍亚森林。但遗憾的是，这批进去的人也再次消失得无影无踪。从此以后，人们就为这个森林取名为霍亚巴丘森林。就在这件事以后，霍亚森林的神秘传遍欧洲，于是开始有来自世界各地的冒险家、科考队以及一些研究超自然现象的专家学者也前来霍亚森林探险。所以关于霍亚森林的一些神秘事件也被隔三差五地传了出来。比如1968年8月，有一位叫亚历山德鲁瑟夫的生物学家决定进入其中探险，结果就看到一个像飞碟一样的发光物体在森林的上空盘旋，整个画面持续了大约5分钟后便瞬间消失。紧接着他就频繁地遭遇鬼打墙，怎么走都在原地，甚至还听到身后有人呼唤自己的名字。更让他诧异的是，当他事后检查相机时，发现有很多拍下来的照片漆黑一片，什么都没有。到了1970年，一名罗马尼亚军方的工程师艾米尔斯巴尼亚在飞过霍亚巴丘森林的附近时，也看到了一个不明飞行物从霍亚巴丘森林里飞出。当他想把这一幕拍下来时，手中的电子设备却突然失灵，而这个不明飞行物由于速度太快，瞬间就消失了。因此有人认为霍亚巴丘森林里的一系列灵异事件很可能与外星人有关，而里面也有一个外星人基地，在这里失踪的人很可能是被外星人给绑架了。其实20世纪末是霍亚巴丘森林神秘事件出现最多的时期，但很多都由于提供的证据不充分，所以只能被人们当成茶余饭后说的奇谈故事。直到2002年，美国旅游频道的一个摄制组为了完成万圣节特别节目，去闹鬼的地方探险，来到霍亚巴丘森林里取材，结果却遭遇了一连串无法解释的诡异事情，由此更是将霍亚巴丘森林的超自然情况再度推上风口浪尖。据说当时这个摄制组在现场拍摄时，突然遇到了一个神秘小孩，并警告他们要在天黑前离开，而且不要跟着森林里的任何人影走，否则将会永远走不出来。
而话音刚落，还没等摄制组的人反应过来，那个小孩就消失得无影无踪了。虽然说这个摄制组最后还是平安离开了霍亚巴丘森林，但他们在完成拍摄回国后，其中的一些成员却出现发高烧、幻觉、身上有神秘抓痕等离奇症状。那么这座森林是闹鬼了吗？还是有别的原因呢？事实上，一直以来关于霍亚巴丘森林的灵异报告总是数不胜数，而对于这些不可思议的事情，有观点认为是外星人使然，也有观点认为恶灵作祟。总之，无论是什么，光从地理环境上看，霍亚巴丘森林里的一切也都非常的怪异。比如里面绝大多数树木是弯曲生长的，有些树上面还有一些奇怪的斑纹，就像是被灼烧或者人工刻上去的。有些树则是寸叶不长，甚至还有数棵树共用一个根部的情况。曾有研究人员将霍亚巴丘森林的土壤带回实验室研究，结果也没发现任何不利于树木生长的因素，而且这些土壤也都很肥沃。此外，更加诡异的是，在霍亚巴丘森林的中心地区竟然一棵树也没有，并且任何电子设备在那里都会出现失灵的状况，就像是进入了另一个世界。许多到过霍亚巴丘森林的人都表示，霍亚巴丘森林里有着一种诡异的安静，而在这种安静之下，更有种强烈的不安，感觉周围似乎有人在监视着自己。而且他们进去不久后，便会觉得身体出现严重的不适，出现胸闷、头晕、恶心等症状，严重的还会遭到莫名其妙的攻击，比如突然有石头从树林中飞来，身上出现神秘的抓痕，身后传来一股力量，将自己无故推倒等等。但最令人害怕的是，一旦在森林中听到小孩或者女人的笑声，并且看到他们的身影在树林中游荡，随之而来的便是鬼打墙，任凭怎么走都是在原地打转，最终整个人被耗到筋疲力尽而倒地不起，再也走不出这个森林。总之，对于森林里的恐怖情况，虽然台面上罗马尼亚官方不会承认，但为了安全起见，这里也被列为了一个禁地，尤其在临近傍晚时分，更是严禁任何人接近。除了闹鬼之说，霍亚巴丘森林也被认为是另一个维度世界的入口。许多进入过森林的人也报告说，他们在森林中游荡了好几天，然后就迷失在里面了。奇怪的是，他们却不记得迷失期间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就好像这段记忆被抹去了一样。而最有名的案例，据说来自当地一个叫艾米丽的8岁小女孩。在她神秘失踪后，她的家人找了她5年，一直没有找到。就在5年后的一天，她竟然自己回来了，而且容貌没有丝毫变化。回来后，她告诉所有人说，当时她是看到森林里有一只很漂亮的麋鹿，于是就跟着进入。走着走着，突然眼前出现一个很奇怪的门，她很好奇，就走了进去。之后发生的一切就都不记得了，而当她醒来时，她就已经躺在森林的外面了。之后她就自己走了回来。此外，她还回忆说，进入森林里会有很大的雾气，越往里走雾气就越大，还会看到一些奇怪的光，时不时还会传来奇怪的脚步声，还会有令人害怕的说话声，那种声音就像是在耳边说的一样。但她环顾四周却看不到一个人，也没有任何动物出现，甚至连一只蝴蝶都没有。除了上面这些案例，在霍亚巴丘森林中还会出现一种称为灵体投射的现象，也就是有一些进入森林里的人会看到另一个自己出现在身边，并且有时候这个自己还会突然冲进他们的身体里，然后整个人失去意识，醒来后发现已经过了好几天。霍亚巴丘森林就这样被这些事件传得越来越神秘。虽然进入森林里的人极少有活着走出来的，但是据所有出来的人描述，他们都有一些共同的特点，就是进入森林后会有恶心，身上起皮疹，同时伴有疲劳感，莫名的听到奇怪的声音，以及一种像被监视的感觉。还有更神奇的现象，就是他们在森林深处会看到一些树是扭曲的形状，随后还会晕倒，等醒来时就会出现在森林外面，部分记忆也会消失。关于霍亚森林的奇异现象，目前主要有2种说法。一部分人认为霍亚森林是一个被诅咒的森林，里面有神秘的东西存在，而更为广泛的一种说法认为霍亚森林里有通往其他维度世界的大门，所以霍亚森林也被称为森林中的百慕大三角，或者罗马尼亚百慕大。但也有专家认为霍亚森林的神秘可能与森林里的某些特殊气体有关，这些气体形成了一种自然的致幻剂，人们本来进入茂密的森林就会自然产生一种警惕和畏惧的心理，另外再加上这些气体的影响，
就会产生幻觉，然后就会看到和听到各种奇怪的东西。但是直到今天，霍亚巴丘森林里所发生的一切依旧是无法解释的。也因为这个情况，这里不仅让无数超自然现象调查者为之向往，甚至还吸引着许多巫师和邪教组织前来吸取邪恶能量，成为了他们的一个修炼圣地。然而毕竟这片地区是公认的最恐怖的地方，也是被罗马尼亚官方列为了禁地，因此无论是出于什么目的进入到霍亚森林里，后果都将会是非常危险的。好了，今天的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我是脑补君，我们下期再见。